老杨到处说，归纳一下钱丰雷这个案子。钱丰雷这个案子看来越来越错综复杂，种种迹象来看呢，本来我以为跟马云无关，但是没成想这个人呢跟马云的关系又特别的密切，本身又是蚂蚁集团的股东。那好了，如果这诸多种种的东西呢，这几刀是冲着马云来的，那么就不只是敲山震虎这么简单了。我想归纳几点：第一，钱丰雷出身的打马仔、叠马仔，第一桶金是澳门赌场出来的，紧接着横跨网络赌博，什么赌博他都有。江湖上会给他的面子，说明他有自己的基础、有自己的根基、有自己的人脉。尹国驹、这崩牙驹和向华强、16、14K 和辛立安都会给他面子，说明这个人不简单。他从事的网络赌博是08年，我们看看有一个案子，有一个叫毛志龙和李水波的人到杭州找这位钱丰雷拿了赌博的账号，开设了网络百家乐的，他占股，钱丰雷占股40%。这个网络赌博开了二十多天，赚了4000多万，盈输3800万，啊，哪来的叠码是300多万？对应的这个码量大约是3.75亿。那么就是上家是谁呢？上家就是给提供筹码的钱丰雷分到了60%的收益。可见这个人手眼还是很熟练的，1976年生人，但是呢真的不简单。第二呢，钱丰雷跟浙商这个圈子的关系比较密切，也就是利用了宁波跟澳门的支行跟香港的支行，宁波籍的商人呢，浙江的工商业界企业家到澳门去赌博的人，经常或者主要是通过钱丰雷这个路径啊。那么能做他一面呢，这个人呢连着呢我们不知道水深钱水浅的地下赌场和公开赌场，一方面连着中国企业界的殿堂级的人物，所以这个人呢不是等闲之辈。第三呢，钱丰雷汲汲，我们不说了，英雄不论出处啊，说他怎么穷怎么没文化，他现在好歹啊也是 NBA 也是光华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东西啊，啊还是什么什么中欧啊什么之类的，拿了很多的这个学位啊，怎么拿得到不管他了，反正有钱就行。钱丰雷是09年开始逐渐出现的中国富豪圈的，他被称之为慈善家，缘起他在各种各样的慈善拍卖活动中呢表现的出手阔绰大方啊。在09年的燕南天使基金会的慈善晚会上，他并不起眼，但很快就变成全场的焦点。这次拍卖让他一举成名，钱多多的名字这么来了。因此从此之后，他出现在不同的慈善活动场合上，他捐助的名单有什么呢？有浙江省慈善总会、桃花源基金会、爱幼慈善基金会、燕南天使基金会等等。那么在浙江省的这个慈善总会呢，浙商那当然是理所当然主力军，理事有钟庆后、陈晓东。那么桃花源基金会是2015年成立的，马云、马化腾、朱保国、沈国军、张爽首届的理事会成员。爱幼慈善基金会的理事会包括马化腾、包括卢伟鼎、包括李彦宏等企业家。啊，2012年在长江商学院的时候呢，他在那个时候的钱丰雷已经可安排见到很多殿堂级人物，比如说马云、沈国军、史玉柱、刘永好等等。看来他已经不是一个简单的叠马仔，不是一个澳门赌场的中介人，他已经是可以栖身在富豪圈内嘛，啊，这个长袖善舞的人。最重要点，他跟马云的关系越来越受到注意。我原来以为跟马云没什么关系，就是一个牌局出现一些争熬之类的东西，没有，不是。2015年，钱丰雷第一次出现在跟马云的大合照里面。其实人们现在更关心的是，他这个人怎么可以成为马云的好朋友？2013年，他的微博第一次出现了他跟马云单独的合照。
紧接着马云成为了什么呢 ？TNC 理事会的会长 ，TNC 大中华理事会的名誉主席，马云是名誉主席，但是钱丰雷是大中华理事会的理事，两个人名字放在一起了。一年多后，阿里巴巴2014年在美国上市，钱丰雷站在马云的身边。所以呢，从那之后，马云在每一次公开亮相的场合、重大的时刻，都有钱丰雷站在身边。2015年10月，马云的第一幅油画作品《朝桃花源》在香港苏富比拍卖，现场经过了40多次的加价，360万起价，最后的4220万成交，拍得者是谁呢？钱丰雷。那么这300多万、3000多万、几千万，就完全用于这个公益基金会。当然，大家还注意到，马云和钱丰雷是在香港的邻居。啊，这个白家到了28号的7号楼，马云是22号呢，独立屋，邻居。不仅是好朋友，不仅是跟澳门赌场有关系，不仅是跟浙商喜欢赌博的这些企业家有来往。钱丰雷开始转向马云的相关投资。2014年，上海云峰新创股权投资基金和上海奇展投资基金成立。钱丰雷2016年成为股东，进而成为蚂蚁金服的股东。目前，钱丰雷这两家公司的股权由他父亲钱友定代持，这关系很近了。从一个简单的打马仔，澳门赌场贵宾厅的经营者，然后逐渐成为了慈善家，逐渐进入了中国富豪圈，逐渐成为马云的好朋友，逐渐进入了马云投资的领域，逐渐的成为了马云投资的一些主要基金的一个股东，进而成为蚂蚁金服的股东。可见呢，钱丰雷的生意已经不止于赌博博彩业，他不仅跟马云关系匪浅，这两天出现了一些报道，出现他跟吴晓辉关系也非同小可，甚至有比较密切的商业合作往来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人不是简单的一个生意人，也不是个简单的江湖中人，也不是简单的一个叠马仔中介人，他是一个可以长袖善舞，动用所有的政商资源为己所用的人。而这个人中间有一个人名字叫做吴晓辉，据说他们的生意也跟伊万卡有关系，这个不知道，太远了啊，伊万卡。所以呢，他跟这个商业圈里面的富豪也有些扯不清道不明的关系，这个关系当然跟这几刀有没有关系不知道，但是这个人就出现在公众视野之中，所以呢，我们会不断的留意他。也有人说，钱丰雷的预期为蚂蚁上市遭到的上市波折添了一层不可言说的色彩。这究竟有什么样的色彩，有什么的瓜葛呢？我们也不得而知。但是从外滩的金融峰会到湾仔的黄潮会，这两个时空不到半个月，就被这么一个叠马仔连接在一起，感觉这个很魔幻。这里面呢，当然就有最后一种可能，如果这几刀是某个方面某些人士、某个江湖中人冲着马云而来，那这几刀就不只是敲山震虎这么简单，尤其是钱丰雷和习近平非常痛恨的这位吴晓辉扯上关系之后，麻烦的事儿肯定不会到此为止。所以有人说，钱丰雷知道砍他的人是谁，悬红1000万，只是对江湖上做一个交代。所以我一直感觉这个迹象的发现，这个案子要破不那么容易，破得成还是破不成，内幕都不是那么简单。老杨可以说，老杨
到处说。